回来，日全宗。考古学家的工作就是要透过先人留下来的物品，推敲出过去的历史。他们的工作常常要频繁接触先人的遗骸遗物，而这么频繁的接触古墓，他们是不是多少会遇到一些灵异事件呢？大部分的考古学家其实不相信有诅咒之说，他们认为古墓里头埋藏了千年的遗物，这里头的空气含有无数难以预测的细菌，所以才会让人觉得相当的不舒服。不过在考古团队挖掘古墓的时候，他们还是会有一些禁忌绝对不能做的，像是绝对不可以说一些不礼貌的话，还有要时时心存敬意。还有哪些其他的禁忌，带您一块来了解。1972年，湖南长沙市郊区，在一片荒烟蔓草中，发现了中国最重大考古发现之一——马王堆汉墓，里面保存了一具汉代女尸辛追，她的遗体千年来没有腐坏迹象，令人匪夷所思。30年来，吸引数千万人次的游客前来参观，其中有不少游客就在看到女尸的当下，突然感觉到一阵怪异感受。听说要先打个招呼啊，那我是间接知道有去参观的旅客呢，大概没打招呼，拍了正面的照片，不是说发生什么意外，就是那个照相机突然故障了，甚至有的人拍的一连串的照片呢，有几张拍正面的照片没有影像，没有显像，黑的，所以这个可能他不让你照。也许是对遗体不敬，才让照片无法显影。专业的考古学家说，就算只是参观这些古物遗迹，也要怀抱庄严尊敬的态度，千万不能轻浮嬉笑。尤其是体质比较敏感的民众，要来看这些古文物之前，恐怕得好好斟酌一番。我想你们知道那个很多埃及展的时候，那个木乃伊，很多观众见到看了就昏倒，他看到就昏倒在那里。所以有一些人对有一些跟死亡有关系的、跟尸体有关系的，他很敏感。那甚至有的人看到有人哈坐在某些角落上，不是现代的人，以前的人，有的人看得到。像有的人参观罗马那个竞技场会呕吐的，因为里面死过太多人跟动物了。已经被保存在博物馆里的古代遗物，仍然会让人感受到不舒服，更不用说刚刚开挖出来的古墓了。在考古第一现场工作的学者，其实偶尔也会发生难以解释的灵异事件。然后那个墓葬就出来以后，有的人就好奇，就捡东西回家，捡的东西倒也不太对，他回去就生病。他生病，我们当然不知道真正的原因，但是后来他病也好了。可是那段时间他就说他生不如死这样子。当你要碰到一些人体的东西的话，是有一些禁忌，因为什么？我们也不太清楚这个人体上有没有什么菌类的啊、细菌之类的感染。那很多的考古学家因为说他不小心碰到这个东西以后，最后得了很怪的病，都有。当然里面呢，大概最传奇的就是那个图腾卡蒙。那个墓开挖的时候，里面所有的工作人员好像是在5年之内好像都不得好死。这些千年古墓在地底下封闭了这么久，打开的一瞬间，一股难以形容的气味扑鼻而来，而且里面是否充斥古早时代的细菌生物更是不得而知。它一个古墓里面有这个沼气，就有点像沼气一样。很多盗墓的人一进去以后，那像永泰公主墓里面那个盗墓的人，他是倒挂着里面，他进去的时候，他用绳子要顺着下去的时候，碰到空气就在里面毒死。那永泰公主墓里面要去看了，到下面他一定想盗墓人的下场，就好像一个仓库一样。这个仓，你先想象一间密闭的仓库，里面塞满了各式各样的有机物质，什么腌菜啦，什么肉啦，腌肉这种东西，一个仓库关起门来，整整密闭1000年的味道，那种味道已经不是臭味了，它非常的陈旧，非常的古老。你一靠近它，你可以立刻感受到这是一座古墓的味道。
不管用科学的角度来分析，还是民间传说的态度来看待，考古学家在挖掘古墓时，通常都会先进行烧香祭拜的仪式，才能让参与挖掘的工人们心里比较踏实。而在真正进入坟墓中，接触到墓主人的遗体和陪葬品时，考古学家更有许多禁忌是绝对不能做的。第一个，不能收集古董，有时候有古董他们早就发财了。第二个，在开挖现场不能说一些不太礼貌的话。比如说呢，比如说墓主是个年轻女性的话，当然通常我们都会跟她讲说，你不要说什么哦，那妹妹好漂亮啦，她好年轻啦，好可惜，好可怜之类的话。那这个一般来讲我们是不会讲的，我们会也会要求工作人员不可以这样讲，就是人死了以后他的灵魂还在，所以常常有些讲说你去墓地里开玩笑他会跟着你回家之类的，那这是一般的想法。要是谁胆敢在开挖现场心存不敬，延误了发掘工作还算事小，严重的话还可能招来自身的厄运。考古学家们虽然没把鬼怪之说放在心上，但走遍世界各地，看过各式各样的古墓，他们难免也会碰到无法解释的悬疑事件。那个驾驶的师傅知道吧，把自己的这边车门关起来以后，原本想探过身去把另外一个车门拉过来，那个瞬间你知道发生什么事吗？那个车门自己关起来了。那个师傅想说，那个关门绝对不是风吹的，这点我可以作证，因为那天山上完全没有风。而且他讲说，在关门的那一个瞬间，那个动作就像是有人坐上车拉车门砰这样关起来那个瞬间。因为在他们的看法里面，或许已经有人先上车了，那我是坐在别人大腿上面一路下山的。不知道是否有什么超自然的灵体和考古学家一同上车，这个谜团至今没有解开。还有数十年考古经验的学者也碰过令他不寒而栗的古墓。我最怕的是到新疆，新疆的干尸。可是呢，我有一次我到新疆的墓里边去，里边不是干尸，还没有干，所以我一下去的话还不到五分钟我要赶紧出来，我觉得里面好像那个味道也很，一个是味道，另外那个空气里面就让你感觉好像呼吸都有点困难。经验老道的学者都难以忍受，很难想象这些古墓有多么惊悚。其实考古学家心存正气，他们以科学方法来研究千年遗迹，对他们来说只要心怀敬意，这些神鬼之说自然就会远离他们了。